今天我们吃牛棒骨，就看这大棒骨。白沙弟弟把这个牛赶一赶。今天是真暖和呀，雪都化了。我最爱吃牛棒骨了。那不挺好我先锯一锯。嗯。哥，我来干活，不干活难受，那不挺好？来。好了，差不多了。哎呀，看这满满的骨髓。白沙白沙，我试试我的拳头。嗯。来 还是我来吧，你进屋倒水吧、嗯。哎呀，太吵了！牛半骨又能吃肉，又能吸骨髓呀、啊。嗯，看大不大？放点姜片，放点葱。牛半骨先焯水，先切点菜。嗯，切点葱，再切点姜片。 再切点洋葱，牛板锅焯好水了。嗯，快拿上去，先炒个料，放油，油热了放葱姜洋葱，好了好了，豆瓣酱多放点，好了好了，薯皮薯叶乱七八糟调料放点。 火了火了，干辣椒多放点，放一碗。火了火了，火了出枪鼻子的香味儿啊！炒好的底料放进去，倒进去呀。黄豆溜这么大的猪肉大料也放。来老冰糖放两块，生抽老抽一起抽，给它点颜色。好嘞。 弟弟盖上锅，大概煮它两个半小时。好期待呀，哥、嗯！哦、嗯，好吃。